朋友们，今天我们开启一个全新的复古游戏系列，看看20年前的人都在玩什么。在那个电脑都没有普及的时代，家里头有一个红白机，也就是我们俗称的 FC， 都已经是非常奢侈的了。如果你当时有一台属于自己的 FC， 那你就是全村里面最靓的仔，整条街的小朋友啊都得围着你转。当时的卡带呢也是分了很多种，4合1、8合1、16合1，甚至什么99合1的都有。也就是一个卡带里边有多少个游戏。除此之外呢，还有一个特殊的卡带，一个卡带里边啊只有一个游戏，而且这个卡带呢也特别的大，上面甚至还可以装电池。这种卡带在我们那儿叫做智力卡。为什么叫智力卡呢？就是智商低的人玩不了。这也是我最早接触到 RPG 游戏的契机。随后呢，也大大小小的接触了几十上百款的 RPG 游戏。但你要是问我哪款游戏是最喜欢的，那我一定会说出来重装机兵。这也是我们今天要讲的主角。现在我都记得当时玩到重装机兵的时候的这些感受。第一啊，就是重装机兵它是没有一个明确的主线去规定你下一步该去干什么的，哪怕你刚出新手村，你都可以去打最后的 BOSS。这也是这款游戏最大的魅力，也就是它高度自由的探索开放世界。第二个就是它的题材比较新颖，玩多了这种勇士拯救公主或者是这种魔法题材的重装机兵，它的题材呢就是非常的硬核的啊，属于这种末日废土题材，而且呢还能开坦克，而且坦克还是可以改造的，光这些东西就可以玩很久。第三个就是它的音乐了，直到现在啊都非常的经典，包括这个战车恰恰噔噔噔，还有明奇博士。甚至呢，还有一首古风音乐《临水照花》，就是按照这个改编的。一看桃花自悠然，几重烟雨渡青山，看不够，笑无三秦红醉罗船。就这一部牛逼的作品，销量呢却不是很好，最终呢只卖出了15万部。造成这一结果的原因是什么呢？咱们就得从重装机兵的制作人开始说起了。当时呢还在早稻田上大学的宫冈宽遇到了枯井雄二，于是呢他们就一起开发了当时的第一款 RPG 游戏《勇者斗恶龙》。但是后来呢，宫冈宽呢和枯井雄二因为制作游戏的理念有点冲突，于是呢宫冈宽啊就决定自己出来单干，所以呢就有了这款感觉处处都和《勇者斗恶龙》这款游戏相反的重装机兵。你西方幻想是吧？那我就末日废土。你是魔法对轰是吧？那我就机械大炮。你线性剧情是吧？那我就自由开放。甚至呢，当时还请来了胖虎的配音演员。可以说是直接中文对局了，要不是他俩的关系好点，估计怎么着也得打一架。当时的宫冈宽可以说是把自己的一切想法都添加到了游戏里边，比如他本人就比较喜欢看美国的西部片，西部片里头我们会经常看见一些赏金猎人的这种设定，他都加到了游戏里边。整个游戏呢，并没有一个准确的任务，全程呢由一个一个的悬赏令组成。玩家本人呢扮演了一种赏金猎人的角色，你可以选择打或者不打，你甚至可以刚开始你就跑到自己老爹那儿直接退休，然后游戏结束。当时玩的时候人都傻了，我去还能这么高！人物跟战车的装备也是独立的，比如说战车啊就有什么主炮、副炮、SE 战车，还有自己的装甲片，种种的设定就使得游戏显得非常的丰富。当然，作为一款 RPG， 这款游戏的剧情内容也是没有落下。那要是说到这款游戏啊，人气最高的角色，毋庸置疑，肯定就是红狼了，一头红发的男人。当时我们刚从新手村里面出来找第一辆坦克的时候，就是红狼救了我们。这个男人呢，人狠话不多，看了我们的这个小坦克几眼，说了一句破车，然后就走了。然后呢，在这个冒险途中也听到这个男人分享多比较牛逼的故事。但是没想到再次见面的时候，就是最后一次了。马歇尔把红狼骗下去，他开着战车把红狼给轰死了。人类的血肉之躯怎么能与战车相比？当时呢，过完这个剧情的时候啊，心里头也是感觉非常的不舒服，就在想，那明奇博士都能把主角复活，那怎么就不能把红狼也复活呢？后来想了想，可能这就是主角光环吧。之后呢，你还可以再次碰到红狼的情人，这时候你有2个选项，你是选择告诉他真相呢，还是选择欺骗他呢？如果说你选择告诉他真相，那么他就会殉情；如果说你选择不告诉他真相，那么他就会孤独的等待一生。那如果说是你的话，你会怎么选择呢？当时玩的时候，那年纪还小，我也不知道，我就选择告诉他真相。但是对我这个幼小的心灵还是造成了一些小小的冲击的。说了这么多呢，相信大家也明白了这款游戏是很优秀的了。但是刚开始的问题我们还没有解答，为什么这款游戏的销量会这么惨淡呢？主要呢还是因为啊，这款游戏的发行时间啊是1991年，当时呢已经赶上了红白机的末期了，也就大家都不怎么玩红白机了，那都去玩世嘉了。那时代的车轮滚滚向前，它不是1个2个作品可以改变的。那这款游戏在国内火爆的原因，个人觉得除了呢自由探索的大世界和丰富的玩法之外，还有一点最重要的啊，就是它的汉化也是非常加分的。毕竟当时很多的作品到国内多少汉化都有点问题。后来的重装机兵呢也是出了2、3、4，但销量呢一直都不是很好，2应该算是销量最好的了，超出了20多万套。但说实话啊，这个数字也不高。重装机兵这个 IP 呢也是
一波三折，公司呢也是经历了倒闭，然后再被别人收购，现在的 IP 呢跑到了 CY 手里。说实话，我还是希望啊，重装机兵可以做成手游的，毕竟呢 CY 也算是日本最有实力的手游厂商了。希望这个 IP 可以在 CY 手里发光发热吧。OK， 那有关于重装机兵的故事呢，我们就先讲到这儿了。FC 上面还有很多非常经典的游戏，像什么《风魔三太子》啊、《吞食天地2》啊，都是非常值得一讲的。如果大家对这个系列感兴趣呢，也可以点个赞支持一下。大家想看哪款游戏，也可以在评论区里边留言。本期的视频我们就先到这儿了，咱们呢下期视频再见。